给我们的稍微一下。好的，现在呢，正式的开启了那首歌呢。基隆市文化局长陈建平打开演艺厅大门进行开箱，历经两年半整修，位于基隆文化中心四楼到七楼的基隆表演艺术中心全新启用，包含演艺厅座椅更新及舞台与梯间重新规划，原本的回廊空间也焕然一新，更把封闭的外墙改成落地窗，让民众可以一览基隆港湾和西岸无敌山海美景。基隆市演艺厅，它是从1985年新建以后哈，一直到现在大概有30多年时间没有进行改建了。那它的动线包括还有漏水的状况非常严重。这次在文化部的支持下，我们争取了前瞻建设计划的一个支持，然后进行了演艺厅的整建啊。这次整建的内容大概包括了就是动线的改善，然后座椅的更新，所以大家来到这里会看到焕然一新的一个文化中心哦，那未来的文化中心呢？我们把它定位回基隆美术馆哦，也就是1楼到3楼是基隆美术馆，那4楼到7楼是表演艺术中心。那新的表演艺术中心呢，除了原本的演艺厅加上岛屿剧场以外，它在中间的环形的部分，我们会未来会有一个新的大型的装置艺术的一个设置哦。我想表演艺术中心结合了旧的一些古典的语汇，加上一些新的设计，希望让它能够有更丰富跟多元的一个展现哈，尤其是大面的那个帷幕玻璃，大概从4楼以上啊，我们都可以坐在窗边看，从东岸可以看到西岸的景致哈。6楼到7楼这一次是第一次对外开放哦，那我想对于来看表演或等待看表演前呢，大家都可以一览整个港边的一个景色。整修前后的巨大差异也让参与启用记者会的表演团体及来宾大为惊艳。这次的改装之后，让整个空间变得更开阔，我觉得不错。然后搭配我们整个基隆港区都有做一些更新，我觉得非常的有感觉。我已来配合基隆表演艺术中心启用，基隆市文化局方面也规划了开幕季活动，从10月8号起到11月27号，将集结11个团体，带来14场精彩演出，邀请民众重新走回剧场，感受焕然一新的基隆表演艺术中心。记者张启腾基隆报道。